来，同学你把标题写上去哦。渐进线这个东西哦，有人又称为所谓的极限切线，哈、极限切线，来这个写上去哈。好。那在讲这个东西哦，首先呢，我们先写一个双曲线的方程式哦 ，a 平方分之 x 平方减掉 b 的平方分之 y 的平方等于1。哎，好了，不要讲话了哈。同学，这是个双曲线哦，这个没有问题吧？好，好，这个是我们常见的双曲线哦。那我这边要讲一件事情哦，双曲线的表达方式并不是只有一种。双曲线的表达方式不是只有一种。你说老师，那你黑板上写的这个叫什么式呢？同学，这个叫做标准式。什么叫标准式？可以从这个式子里面看出它的中心 A 跟 B 还有方向，这个叫做标准式。那你说老师还有什么样的一个其他的形式？很简单，它就是从这个标准式哦去做一个整理的动作。我们把等号的两边哦同成 A 平方 B 平方，你发现这一个式子呢，它马上就可以写成 B 平方 S 平方减掉 A 平方 Y 平方会等于来 a 平方 b 平方，可以吗？我这样写你看懂吗？就是我们把这个所谓的标准式哦同成 a 平方 b 平方。好，那这个时候其实同学你会发现一件事情，来，请看这边，这边是不是可以用平方差？你知道什么叫平方差？这个平方减这个平方，它其实可以分解成什么 ？bx 减 ay 再乘上 bx。加上 ay， 对不对？好，会等于这个叫 a 平方 b 平方。来，好，这个题你跟着我一起写哈。好，那同学，这种双曲线的表达形式哦，这一种，来，这个叫什么东西？你知道吗？这个称为什么形？这个叫做乘积形。这种表达形式我们称为乘积形。你说老师，乘积形是什么东西相乘等于一个常数？其实同学，其实你应该知道，同学这个 bx 减 ay 等于0，跟这个 bx 加 ay 等于0，刚好是这个双曲线的两条什么线？渐进线。好，那其实所以从这边其实你看得出来，一个双曲线的方程式，其实它可以表示成它的两条渐进线相乘，然后等于一个常数。好，了解我的意思吗？那当然，我们现在要来谈一个问题，就是说，同学你应该还记得哦，我讲说，只要你把双曲线等号右边的常数把它改成多少0，就可以得到这个双曲线的两条什么线？渐进线，对不对？我这堂课其中一个重点就是要讲这个概念哈。好，那我们现在把这个双曲线等号右边的常数，来 a 平方分之 x 平方哈，减掉 b 平方分之 y 平方。我们现在把等号右边的常数从1改成多少？从1改成0。来，跟着我一起写哈，没有问题吧？好，我们从1把它改成0哈。好，那改成0之后，来这个箭头，不好意思，我画下来一点。这个时候，这个式子就可以写成 b 平 s 平减掉 a 平方 y 平方等于0，对不对？可以吗？好。等于0之后，这个式子总是可以写成这个形态。写成这个形态之后，马上做分解，它就可以写成 bx 减掉 ay 乘上 bx 怎么样？加上 ay 等于0哦，对不对？所以那个时候我们不是讲吗？一开始我是先教你怎么做，对不对？先把1改成0，然后你会发现它确实可以透过平方差。做一个所谓的因式分解，那这两个相乘等于0，那就代表说我们会得到来底下这个东西 ，bx 减 ay 等于0，或者是来 bx 加上 ay 等于0，对不对 ？OK， 哎呦，好，同学，那这两条线。你记得吗？我讲过，这两条线刚好是
这个双曲线的两条渐近线。那我可不可以问同学，为什么？为什么这两条是渐近线？首先第一件事情哦，同学你应该容易直观上去了解。当你把1改成0的时候，你确实可以得到这两条线，对不对？对啊，它一定会是两条线，对不对？然后这两条线你也很快看得出来，这两条线一定会通过这个双曲线的什么中心，对吧？因为双曲线的中心是00啊，00带进去都是合的嘛。就算中心不在00，只是经过平移，其实结论还是一样。可是你这时候就会说，老师，那你这个时候顶多充其量只能告诉我说，这两条线只是通过中心的直线。可是通过中心的直线，一定是渐近线吗？应该不一定嘛。所以你令它等于0，你直观上应该只能从这里看出来，这两条是什么？对不起，这字写对，它是通过中心。好，通过中心的两条直线，可以吗？你顶多只能说它是通过双曲线对称中心的两条线而已，对吧？令它等于0可以得到这两条线，而这两条线都刚好通过它对称中心。那我们这堂课要来说明为什么这两条是渐近线。这个我们班的同学要知道哈。那我要搭配图形来做个说明。来，这是个左右型的双曲线，你可以跟我一起画图。是。它等于0，是不是就是AB不会是0，所以就会什么意思？什么东西？就是你和你往这边上面。你说上面对。那你把它变成0就有可能。什么呢？变成0怎么样？就因为 AB 没有，我令它等于0啊，令它等于0，它退化，它就不是双曲线。因为 AB 不会等于0，所以如果你令它等于0之后，这两条线有可能会碰到这个渐近线。不会碰到，不会碰到线很多呢。我画给你看好不好？我大概懂你意思。来，你看这边啊，这样。我们先把这个双曲线的结构画出来。这个双曲线是左右型，是这样子。好。刚才师傅也是讲说，因为碰不到，是不是？然后通过中心，所以一定是渐近线嘛？不一定啊。我问你嘛，这一条线是渐近线吗？就不是嘛，对不对？渐近线的概念是什么？会越来越怎么样？靠近，对不对？那你要怎么去强调这个越来越靠近的概念？好，这个就是我们现在要跟同学来做个说明的地方。来，你先把这个图画上去，我整理，换你们整理好。像这个问题哦，以前你们学长有人高3去面试的时候，其实我以前有整理过他们被问的几个跟数学有关的问题。其中一个问题就是这个，为什么这两条是双曲线的渐近线？好，有人被问过这个问题。那也有人被问过以前1年级学过的一个什么问题，你还记得吗？比如说独立事件跟互斥。什么叫独立？什么叫互斥？那独立跟互斥之间有什么关联性？独立能够保证互斥吗？不行，对不对？那如果不行的话，加什么条件，独立就会变成互斥？以前有人被问过这个问题。好，那我想这些都是一些基本概念。很多学生都会算那个渐近线，但是渐近线的概念怎么形成，他可能不是太清楚。好，那这边老师说明一下你要说明它是渐近线来，我不喜欢课本的写法，我觉得课本的写法其实有点烂，可是他一直都不改我真的很不喜欢课本那个写法，那个写法非常不好。我这样讲一种写法是这样子。好，我这边画一条牵直线这条牵直线叫做 x 等于阿尔法那这条牵直线呢，因为同学你知道双曲线的图形它本身是对称的嘛，所以如果第一象限的结论是对的，那其他3个象限的结论应该也都是正确，对不对？所以我们现在来研究一下第一象限的这个部分的图形好，这里有个 x 等于阿尔法，当然同学你要注意，这个阿尔法一定要比 a 来的大，因为我想要研究就是这个牵直线它跟这两条线这两个曲线交于相应的2点，这个叫 P 点，
这个叫 Q 点，可以吗？好，这个叫 PQ， 好，交于相异的两点。那其中一种去说明这一条线是渐近线的方式，你知道怎么说明吗？来，第一种方式我看过有一些书本是这样写的，他说当这个 x 逼近哪里无限大的时候，好，然后你去说明这个 PQ 线段的长度会趋近于多少？他用高3的那个极限的概念去说明，他的意思是这样子。所谓的渐近线就是随着你的这个点，对不对？这个 x 越来越大的时候，你会发现这两个点之间的距离会越来越怎么样？越来越短。所以它就让这个 x 逼近无限大。那当然 x 逼近无限大不会很难。你这个 x 等于阿尔法带进去，你可以把 p 跟 q 的坐标算出来，对不对？两点的坐标有了，两点之间的距离，你确实是可以用数学的方式表达出来，只是那个样子可能长得不是太好看。好啊，写出来之后，你让这个 x 逼近无限大，或者说这个阿尔法逼近无限大，你会发现这两个之间的差距会逐渐靠近。好，不过这个东西我觉得也不太直观。我想要教同学另外一个方法，来写一个题图。我教一个同学可以在考试的时候，你比较有机会说明出来的一个方法，好不好？我觉得这个方法可能对你们来讲比较简单一点。好，怎么说呢？来看我这边a 平方分之 s 平方减掉 b 平方分之 y 平方等于1。来，同学，这是个双曲线，对不对？那这个双曲线的方程式来，我可不可以把它写成y 等于？来，同学，我给你一点时间，你帮我把这个双曲线的方程式，把它写成 y 等于什么东西的形态？这个东西长什么样子？你会推吗？你推推看好不好？我给你1分钟。y 等于什么东西？很简单，你把它移项，移项之后同分，再把这个 b 平方乘过去。你告诉我这个 y 会等于多少？你帮我算这个东西。来，我等你。这是双曲线。OK。会推吗？这推这个很简单它就是 b 平方分之 y 平方，推等于多少 ？a 平方分之什么 ？s 平方减 a 平方，对不对？然后你再把这个 b 平方怎么样乘过去，整理一下。来，同学，你知道这个家伙会变成多少？它会变成谁？问陈浩威好，它变成多少？这不是应该用看的吗？它会等于正负什么东西？来 a 分之 b， 然后根号 s 平方减掉 a 的平方，可以吗？好，它确实是可以写成这个形态好，可以写成这个形态。好，那写成这个形态之后来，我这里这样写。我写完，然后再来讲吧。来，你写一下。其实关于这个渐近线的说法我用你们学长做过很多次的实验。好，就是这个证明的方式我讲过很多，结果我发现我现在黑板上讲的这个方法是比较容易理解的做法。
哦，很多同学比较容易接受的一个做法，啊，你写一下。这个证明不是太严谨，好，它大概只是一个大概的一个想法而已，好，那我可以开始说明为什么这两条线会是这个双曲线的渐近线了嘛？好，你仔细听哦，这个双曲线是不是可以表示成这个形态？看这边可以吗？好，那这个东西，同学，这个符号叫近似，大约、大概，这个东西会等于它，大概会等于它，怎么了？为什么会变成？你说为什么它会变成它？上面为什么会变？你说它为什么变成它？移向。它移向过去就好了。可是我已经出来一个移了。那也不少，来另外不一样吗？它不是会变这样？不是变这样吗？它这边变 a 平方分之 s 平方怎么样？减 a 平方，然后你把这个 b 平方再怎么样乘过去，最后就等于 y 平方，它不就变这样，对吧？好，这没有问题啊，好，这个应该可以的。好，那接下来同学你看，好，我告诉你，这里换个颜色来写。当 x 很大的时候，哎，好，你就这样讲哦。好，来仔细看哦，这个部分哦，你要仔细听我接下来的讲法哦。当 x 很大的时候，同学，这个东西跟这个东西几乎会是相同，你知道为什么？同学，这个减 a 平方哦，这个 a 平方是一个地址，对不对？那 x 如果很大很大，比如说 x 是1000万，是100亿的时候 ，x 很大的时候，你告诉我，你减掉那个 a 平方，有减等于没减，你听懂我的意思吗？你减掉一个常数，那个常数不管是谁，当你 x 很大很大的时候，你减的这个常数，你几乎可以把它忽略掉。你了解我的意思吗？好，所以在 x 很大的时候，这两个东西可以说是几乎是一样的。那这个东西是谁？这个东西来，你看把它开出来，是不是变成它？它再整理一下，就变成它的两条什么？这就是刚才那两条线嘛。所以这个时候你就发现一件事情哦，当 x 够大的时候，这一个方程式哦，在 x 很大的时候，你看哦 ，x 够大的时候，它这个点哦上面的行为，我们几乎可以用这条直线上面的点来替代它，这两个点会非常非常的靠近，听懂吗？所以这个时候我们就说这一条线当 x 很大的时候，这两个点其实是非常怎么样，非常的接近，所以我们把它称为叫什么线？渐近线。你了解我的意思吗？好，所以同学这个概念你要有哈。好，那怎么说明它是渐近线？我觉得这样讲，好，大致上应该是可以听懂，这样了解吗？知道哦，知道什么是渐近线。好，那我们渐近线的讲法哦，大概简单跟同学谈到这里。那接下来我们来看几个重要的题目。我看一下哦，来这边写一个例题。好，这个例题要给他一个赞哈。这个题目请你写上去啊。通过一个定点 A 来叫做6、10，而且来2x 减 y 等于来2x 加 y 等于4，为渐近线。的双曲线方程式 ，OK， 来，这是个小小问题啊，我这边把它切开哦，不好意思。其实，在课本里面，它也有告诉你说，为什么这两条是渐近线，但是我十分不喜欢课本的写法。哦，课本的写法死都不改，几十年来都用同一套来说明，我觉得那个讲法很不好。好，那个讲法一点都不直观。好，我觉得我这个讲法比较直观，你听懂吗？我就比较直观。好，你用这个去讲会比较好。来，这个题目啊，请你写一下哈。
好，那同学，请你看这边，Hello。所以你知道这个题目怎么做吗？来，你先看这里哦。如果是一般比较传统的做法，已知两条渐近线来看这边，同学渐近线的交点就是双曲线的什么中心，所以给你两条渐近线，中心你一定知道，对不对？那你如果画出它的图形，再把这个 A 点标出来，应该可以判断这个双曲线是朝左右还是朝上下，这件事情应该也知道，对不对？然后你再观察一下它的图形。应该就可以把 A 跟 B 解出来。这一题要求双曲线的方程式不会很难，但是同学我们受过训练哦，来，请看这边。我们刚才知道一件事情哦，双曲线的表达方式，这个叫做标准式，对不对？要写出标准式，你要知道中心 A 跟 B 还有方向才能写出标准式。可是同学，这个标准型，这个叫什么型？这个叫乘积型。也就是说，当你知道它的两条渐近线的方程式的时候，其实这个双曲线可以做什么假设？你就把两条渐近线相乘，令它等于一个常数。常数是谁？有时候不知道，令它等于谁？令它等于 k 就可以。所以今天他告诉你，它两条渐近线是它，那这个题目，你会怎么做？当然是这样做啊，这样做最聪明了嘛。我们就令这个双曲线是谁？就是叫做2x 减 y 乘上2x 加上 y 减4，然后令它等于多少 ？k 啊，对不对？那个 k 就是一个常数嘛。怎么解这个 k？ 很简单啊，它通过这个 A 点，所以你只要把它带入谁？带入这个 A 点的坐标，叫做60。同学，这个 k 就解出来了，你听懂吗？这一题就结束了。好，所以来，我们马上把这个 k 解出来哈。来，这个 k 是谁？6带进去哈，6、2、12，12减10，所以这个是2。然后6带进去12加10，22减4，所以是18，2乘18，所以是多少？36。你听到我意思吗？所以这个双曲线的方程式哈，来，你就可以这样写：2x 减 y 乘上2x 加上 y 减10等于36。可以吗？考试如果考这种问题，同学很简单，答案就写这样。好，可是你要注意哦，如果他没有规定答案的格式，你写这个答案当然是 OK。可是他如果要求你答案要写成标准型，那怎么办？把它乘开再配方就好了。听懂我意思吗？就乘开啊，反正他如果要你写成标准型，你就把这个东西乘开再做配方，把它配成标准型配给他看，好，这样就可以了。不要盖了。好，这是我们的第一题。好，来，接下来，我们写一个例题2。好，这个例题2给他2个赞。这个题目啊，老师写在这边，有一个双曲线，来，它的中心坐标是谁？中心坐标叫做2-1，然后它有其中一条渐近线的方程式，我告诉你。来，其中一条渐近线叫2x 加上3倍的 y 来减1。所以上面那一题，你要把它拆开再对吧？没有，看题目怎么要求。他如果只是要你求双曲线的方程式，你写这个答案就对了。这个叫做乘积型。但是如果他有讲说一定要写成标准型，写这样当然不行，你就要乘开去把它配成所谓的这种叫标准型，听懂吗？好，看他有没有要求。如果他没有要求，你还去做配方配做，那当然就没有分数。好，懂我意思哈？好。所以同学解题要放聪明啊，都看题目到底是在说什么东西哦。来，好，来这个题目，同学你可以写在你的笔记本上哈。这个是以前我们旧的教材里面的一个问题。我们来看一下以前你们的那个教材里面的这个题目，如果是你会怎么写？
会怎么做？有一个双曲线，我现在告诉你，它中心在2负1，它的渐近线其中一条，渐近线有2条，我给你其中一条叫2x加3y减1等于0。然后我告诉你，这个双曲线要通过一个 A 点叫1，然后我又跟你说，它是个等轴双曲线。为什么叫等轴双曲线？啊，上礼拜才讲过，等轴双曲线是什么？A 跟 B 怎么样？相等，惯轴跟共2轴的长度怎么样？是一样的。那请问这个双曲线的方程式长什么样子？当然，同学你先了解一件事情啊，来，你看这边等轴双曲线，它的2条渐近线一定互相，哇，没有声音哦，互相怎样？互相垂直嘛。所以你可以先画出它的2条渐近线，有没有？它的2条渐近线一定互相垂直。这是一定的啊，对不对？等轴双曲线的特征嘛，它其中一条叫做2x加3y减1等于0，这个斜率是负的，所以是这一条，2x加3y减1等于0。好，那这个题目又说哦，它的中心在哪里？叫做2负1，来2负1，2个渐近线的交点就是它的中心嘛。那现在同学，我问你一件事情，请问你可不可以马上告诉我另外一条渐近线的方程式是什么？这2条渐近线垂直哦，垂直的话斜率相乘等于多少？负1啊。所以以前我们讲过垂直的假设，最快怎么假设？把 sy 的系数怎么样对调，然后中间那个数字怎么样编号就好了嘛，加的改成减的。所以这一条直线就是多少？3x 减2倍的 y。你知道我在讲什么吗？这个斜率是3/2嘛，那这个是负的2/3，相乘才会等于负1啊。就 sy 的系数对调，中间那个数字编号，是不是就这样就可以？然后因为它通过2负1这个点，你就带进去嘛，你心算对不对？326，6加2，所以要怎么样？要减8才会等于0。你知道我在做什么事情吗？可以吗？好，那2条渐近线是不是都出来了？好，所以同学这一题怎么做？很简单啊，2条渐近线如果都出来了，那这一个双曲线，来，我用橘色。来，请问你哦，这个双曲线的方程式你会怎么假设？一个叫做3x 减2倍的 y 减掉8，再乘上2x 加3倍的 y 减1，令它等于多少 ？k 啊，对不对？双曲线，如果你知道2条渐近线，就写成 L1 乘 L2 等于 k 啊。然后怎么解这个 k？ 它不是告诉你通过10，你就带入10这个点，把 k 解出来，这一题就结束了。你听懂我的意思吗？好，你看一下这个题目有没有问题？不过这个题目哦，我告诉你啊，来再给你看，这个题目在我们现在的学测的考试里面哦，是绝对不会出现的。你知道为什么？我告诉你，你看哦，这2条渐近线哦，你告诉我一个斜率是谁？3/2，一个斜率是负的多少？2/3。你还记得我讲过吗？我们学的这个双曲线啊，它的斜率我不是讲吗？它叫同值1号，一个如果是2，一个就是负2，对不对？一个是1/2，另外一个就是负1/2。可是它们并不是同值1号，一个是2/3，一个是负的2/3。所以同学你知道这个双曲线它不是标准型的双曲线，它在旧的教材里面，同学你知道这个双曲线会长什么样子吗？它是斜的双曲线。好，那现在斜的双曲线，我跟你说，学测一定不考，学测只考这种标准型的左右或上下。你听懂我的意思吗？所以有些学生他可能觉得说，老师这样奇怪，为什么这个斜率不是差一个负号？那因为它不是标准型的。可以好，写一下好了。这个题目它是非标准型的双曲线，好，所以你不用担心像这个题目会出现在那个学测的考试里面，好，这它不能出。